盘点被音乐玩坏的猫咪。听说给猫咪播放这个视频，它就会进化成为节奏猫。小主人每弹一下琵琶，猫咪就抽一下，就像弹到了猫咪的任督二脉一样。但仔细一看，好像只有尾巴在动，难道弹中了它的屁弦？卡点猫听到 BGM 后，直接迈起了卡点小步伐。皮筋猫拿起它的皮筋，跟着音乐拉了起来。完了，皮筋弹嘴了。拉长耳朵，神经细胞全面戒备，你的电话绝不漏接。请问咱家的猫是在哪儿进修的音乐？咱就说这有没有超越尼古拉斯·肇事？当猫咪听到苏联歌时，咱就说这猫咪上辈子一定是苏联军人吧？你们家猫听到这个声音也会这样吗？真的不是巧合。当我家猫听《五环之歌》，一个字，绝。送给大家一首无处可。听说这段音频会让你家猫回忆起自己在古埃及被崇拜的岁月。